兄弟们，辛苦了一年，有没有给自己准备新年礼物啊？今天来到宁波，给大哥安排一支新年礼物，劳力士的有力黑，找一下他。这个大哥的新年礼物啊，116610有力黑水鬼。我之前上一块是无力的嘛，检查一下，检查就不用检查，要检查的，这个最起码的交接也给你做的。这划痕这种东西，已经处理完了。因为我以前戴过，我也知道嘛。对，处理完了，我照样还是。你戴几天也会这样。对对对，所以说我没有这种强迫症。漂亮吧？哎，之前有个无力，后来出掉了。出掉了，我那时候6万7出的。哦，赚钱了那就。我买来的时候5万多。那早了，你买的早了。对。他结婚了，我朋友问我借钱，我不是那时候跟你说过等他还钱嘛。嗯。然后就一直没买，搁到现在，想想算了，直接买块有利的。还有块表你给他了？没有，他在楼下等，我先把你这个交接了。好，检查一下，漂不漂亮，完不完美，这个声音脆不脆？没问题啊。来，他这个抛过到时候不影响保修的。保修我给你保的。老虎也可以去的。老虎当然可以去了。好的。编码对一下。没问题。对吧啊？大哥买过表的，就是懂，上手就知道怎么搞。你手伸出来试一下，表姐帮你调好。我自己会调的。自己会调啊？对，可以的，那就省事了。那我就不多说了。我们简单明了，跟专业的聊起来就是方便。那我给你开个单子，这个单子是我给你的啊，就是这也是个承诺，也是个保证。然后老生常谈，保卡一定要放好，保卡的价值1万多块钱，啊，千万不要丢了。然后里面的这些附件，表节嘛一节几百块，也别丢了啊。然后2个吊牌放在下面啊 ，OK， 这些东西帮你放到后面。放下来，不要让我走。塞得下吧，塞得下。来展示一下，恭喜大哥啊，多劳多得，你毕竟曾经有过一块。好，感谢大哥信任。啊，好，慢走。有力黑交接完了，楼下还有个客户在星巴克等我们，我们去给他交接一下。